而家上头就系查紧黑社会渗入警界嘅事，而且最唔中意就系警务人员嘅家属系黑社会分子。我真系用紧职务嘅时候，根本冇谂到有呢个大佬。喂，你咩都唔知点做人大佬啊？阿杰，唔好再叫我做阿杰，叫阿 Sir。阿 Sir， 我冇做大佬好耐啦。你自己似乜嘢？做衰人嗰时俾人闹，做好人嗰阵连行两步都俾人跟踪啊！俾条生路佢行得唔得？打牌戒指俾佢害死噶，你只俾佢接受佢啫。唔好打啊！这边喊过，估计系佢第一次流眼泪。我发誓以后都唔会俾人用枪指住我头。你再用一枪打死你个咪仔！靓仔，唔好揾枪指住我头。你够胆就开枪打死我？开枪！我已经冇咗个细佬，我唔想连你呢个朋友都冇埋。我就不想成世被人撳住嚟打，你好喜歡跟人恨嗎？我衰了三年，我等一個機會爭回口氣，不是要證明告訴人我威，只是想告訴人我不見了的東西我想自己拿回。現在時勢不同，如果不跟我合作，你們根本沒有第二條路走。停手，有事慢慢过啊。大家停手啊。轻笑声再为我送温暖，你为我注入快乐强电。轻轻说声，漫长路快要走过，终于走到明媚晴天。星星欢呼跃起，像红日发放金枝，我伴你往日笑面重现。轻轻叫声，共抬望眼看高空，终于青天有你为你牵。拥着你当初温馨再涌现，心里边童年稚气梦未污染，今日我与你又是见。